风大争霸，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我是彭博教练。开场呢，一惯例齁，我们来讲一个小故事齁。在1941年的时候，那个盟军啊跟德国呢在交战齁，也就是所谓的第二次世界大战。这盟军呢做了一个有趣的一个调查齁。就是说呢，每一次呢，这些飞机呢，战斗机啊飞回来的时候呢，他们开始呢，看看呢，这个战斗机上面呢，到底呢是哪一边呢受伤啊，也就是中的这个弹孔啊最多。结果呢，他们发觉了，在这个飞机这个机翼上跟尾翼上，尾巴的尾哈，尾翼上这个弹孔呢是最多的。然后呢，比较少的部位呢，是在于驾驶舱跟这个螺旋桨这个方面。所以说呢，他们看了这样子的一个报告调查以后呢，有人就主张，在这个弹孔最多的这样的一个地方呢，要做什么动作？各位，如果你想的话，应该做什么动作？应该做一个补强的动作，做补强的一个动作哈。结果呢，这个呢，他们准备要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呢，他们在这里面有一个统计学家叫沃尔德哈。沃尔德呢，他就说 ，no， 他说不行哈，不是这样子的哈。那各位，他主张呢，不是，本来大家都觉得应该是要在机翼、机尾这种重弹哦，这种比较多的弹孔比较多的地方做补强的动作，跟他做一些护甲。沃尔德呢说不是，我们应该是在所谓的这个所谓刚才讲的螺旋桨跟机舱重弹比较少的部位的来做护甲。那讲到这里的话呢，各位怎么看呢？这里面其实就是要告诉一个大家一个很重要的问题，也就是说统计学的里面有一个叫做幸存者的偏误。各位，因为我们调查的是已经怎么样有飞回来的飞机，你并没有去调查那些已经被击落的这些飞机。各位，击落的飞机可能产生的原因就是因为它的这个所谓的这个驾驶舱，也就是说它螺旋桨，虽然这些呢弹孔呢比较少，可是可能被中了以后呢，被击中了以后呢，可能他这个战斗机呢基本上呢就会被人家击落了。也就说应该要去调查的反而是那些被击落的这样的一个飞机。那我们今天为什么要讲这样子的一个故事给大家听呢？统计学的一个偏误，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市场上常常说我们要跟巴菲特去学习，我们要跟索罗斯去学习，是这样子的吗？其实错了。我们在这个市场上长久的暂时想要先生存的话，你想要先做个赢家的话，你要跟的不是巴菲特、索罗斯这些赢家去学习。他们这些人其实呢，你看到的都是表面的。比如说巴菲特，你觉得说哦，他的这个基本分析做得好；索罗斯，我们认为说哦，他的这个投机做得好。各位，你看的都是一个幸存者的一个偏误，你应该要去跟的是那些输家的学习。也就是说在市场上有 80% 的输家，那 80% 的输家的原因是什么呢？在这里可以跟大家大胆做结论，而是在资金管理不会分配资金，然后停损做得不好。然后呢 ,80% 的输家呢是心态没有执行力，然后不知道什么叫等待。这里做的不好，所以说要先跟这个 80% 避免这 80% 的输家的这个行为。所以说你要去观察这 80% 的这种所谓的输家，而不是去找那些成功的人来去学习。各位，今天要跟大家就是要凸显这样的观念，希望呢大家呢能够在这里呢也能够去思考一下 80% 的输家他们的共性到底是什么。好了，今天的这个大盘道琼涨上来了所以说呢这个大盘呢最高的时候呢大概是在11039点齁，然后呢收盘大概是在11020点，大概呢是今天大概是涨了120点左右齁。我们必须承认这个大盘的这个盘势现在站上11000了，是非常的强齁。我们一直希望在这边呢有一个转折点，可是各位就是要跟大家报告，你希望军事希望是军事的事情，但是大盘不会因为说军事希望而变成怎么样，就变成是这就变成军事想要的。因为我一直觉得说呢，军事一直希望说有一个回档，那这样的回档呢，各位再买上去的话呢，有句话叫做洗洗才健康洗一下稍微回档一下，这个盘势更健康。可是呢似乎这个盘势呢在短期间内呢非常的强。
这个大盘非常的强哦，强呢，但是我们这边呢就给大家两个吧。第一个呢是今天的所谓的月线已经金叉所谓的季线，也就 MAS 呢上穿这个 MA60 啊，这是一个蛮有趣的这个一个应该说一个现象吧哦。另外呢，各位 MA200 呢刚好呢，我们喜欢讲 MA200 大概就是年线，目前呢大概就是在11050哦，今天的最高点呢是在11039，也蛮接近哦。也就是说呢，在这里跟大家报告，大家看这样的盘势呢，大盘就是强哦，甚至呢你不要管它是什么原因，什么520的原因呢，还是各项的原因呢，它就是非常的强势。那非常的强势呢，你就在这里面哦，我们认为它应该要有回档，一点都不重要哦。看图说故事，它就是强哦。但是它在强中的里面呢，为什么说我们希望你有个转折哦？这里面有一些隐忧哦，在这边呢，用价值面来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个，我定了一个景气哦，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口罩、疫苗、额温枪。我们在上周五做了一些什么动作？我们空了所谓的生技股哦，我们也可以叫做说生医股啦。我们空了高端疫苗，我们空了台药。各位都是什么原因？我们唯一的一个理由就已经跟大家讲过了。如果口罩、疫苗跟额温枪已成为我们人类的一个必需品的话，那各位这个经济能上去吗？如果说你每天都需要戴口罩，人类每天都需要戴口罩，需要这样子戴一辈子，然后呢这个疫苗啊每天都要打，如果额温枪了每天每一个人呢都要配一把额温枪了戴到身上的话，那各位你觉得这样子的话，人类的这个经济大概也崩溃了、哦、所以说我们觉得说生技股的这种涨的理由，而且它的财务面也没有反应，所以说呢等一下我们还要把当时的背景呢跟大家讲一下。所以说我们今天的标题定的是什么东西？空袭高哦，所谓的高端疫苗，那只是开始而已哦。第二个，外资上个礼拜卖了600多亿哦，我们一直在问说外资呢何时要大买哦，显然呢是没有办法的哦，还没有看到何时要大买哦，所以说呢大家有那么乐观吗？第三个，在心理上面，我一直跟大家讲说，羊群现在吃草吃得欢，可是羊群就是刚才一开始跟大家讲的。他永远都是最后就剩那 80% 的输家，不然各位这些狼是要吃哪吃谁呢？狼吃狼吧，还是狼去吃所谓的狮子，狼去吃老鹰？各位狼不是要吃这些的，狼群就是要吃羊群的。那各位羊群现在呢正在非常的欢腾哇，现在涨到了，今天一定是非常高兴的，涨到11000点。那你不觉得狼群在这中间的话，是不是已经慢慢的在布一些陷阱了呢？那最后一个问题就是要问大家了，你是狼哦还是羊？你是在布陷阱还是在追逐的，还是在追逐这个高点的这样的一个羊群呢？哦，好了，不管怎么样，我们战略军师呢一直坚守哦，多空都要会交易。那多呢，各位可以看一下多怎么做。大盘现在到底是多还是空？大盘现在往多的方向，你就尽量往多的方向去思维。法人有没有在买？那我们现在看到是有分歧的哦，内资一直在买，可是外资呢并没有哦。然后呢，本益比要买就要买到那个本益比哦比较低的这个股票，然后冲天炮符不符合技术的图形，停损把它设好哦，然后最后就是一个找到一个目标价卖出了这样的一个动作。所以说我们最近呢，我们不看好这个盘，可是我们一直持有的东西我们是没有丢的。各位华通，我们觉得它的基本面呢，为什么说是最后呢？我们认为它的基本面虽然没有那么好，因为它有两个条件呢不满足。第一个就是说它的毛利率不够高，可是华通你要去想想看，华通啊算是一个长期的这个绩优股吧，你可能已经没有办法说希望说呢它的毛利率还能够保持像一个哦新进的这样子的一个公司的这样子的一个股票，新成立的这样公司的股票。各位股本呢，还有另外一个我们觉得它的缺点就是119亿，可是呢。在目前这样子的一个阶段呢，我们呢从35.5块呢，我们还是把这个华通握在手上。各位，我握在手上以后呢，今天呢外资呢，调高了它的所谓的一个目标价，大概就是在55块钱左右。那华通我们从35.5块呢，到今天，各位就可以看到哈、哦，
你要赚的是一个波段的这样的一个利润，而不是抓了一个涨停板，哦，好高兴。那涨停板以后那怎么办呢？各位，你看我们买进的那个时点，大概就符合我们讲的冲天炮做了炮台，在那边盘整的时候那个时间点买的。到现在华通这只股票呢，我们并没有卖掉，我们对大盘是不看好的，但是我们在不看好的状况下呢，我们对个股还是严格的去挑选，哦，好了，不看好有不看好的，那放空个股啊，多空都可以交易啊，多空都是赚钱啊。一个好的军师就是能够帮大家做到这样的事情。各位去想想看，大盘哦，那怎么放空？我们对大盘是看空的，那法人呢有没有在卖？卖的是哪些股票？本益比呢？我们当然要找那些高的本益比，生技股现在就符合这样的标准。然后呢，符不符合大怒神的一个图形？然后设好这个停损，你把停损点设好，你就敢去尝试啊。好了，高端疫苗上个礼拜跟大家说过了哈，这里再提醒大家，各位，我们最不满意的它就是怎样？哦，各位，他十几年来了，他根本就怎么样？哦，接近从101年到108年，根本就没有赚过钱。所以我们说，它是来自地狱的这样子的一个高端疫苗。然后不止台药，各位也可以看一下目前的状况。台药可以看一下，我们在上个礼拜五空完了以后呢，哦，大概在哦 58.5 块钱，然后呢，最后呢，各位，今天在50块钱的时候呢，开盘不久我们就把它补回了。因为我们发觉大户今天在这个时候呢，又开始大户配合散户开始呢在买回台药。所以说呢 ,58 块呢空哦，然后呢到50块钱呢，我们把它怎么样补回来了齁。可是我们一直有一个通知，大家都知道了，元大 SMP 石油，各位可以去看一下我们虎豹旗会员跟我们的长盛军的会员，你看我们买到的价位，大家看成本呢也就在8块钱左右，以今天呢 9.5 块钱的收盘呢，各赚的百分之，各位再看一下，两个成本是不一样的，一个成本呢大概是在 7.83， 一个成本呢在 8.7， 各位，这种垂手可得的利润才是各位才要的，一个赚了21%，一个赚了17%。那各位，这个就是完全就是一个投资，原油目前还是在往上涨。然后不管你讲什么因素啊，六月可能又会发生像五月这样的因素，可是各位事实为证哦。然后我们现在呢有一个已经，其实上个礼拜就跟大家暗示了，已经开始在布局的潜力非常大的哦，就是黄豆。哦，这边呢我们呢我不写给大家了齁，大家我们现在已经在布局了，甚至已经都开始在买了齁。那各位，这一档 ETF， 它的基本的获利呢在这里可以跟大家报告在 50% 左右。比如说呢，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一只股票齁， 50% 我们认为呢是它一个获利的一个基本的一个目标。所以说呢，各位，我们的最强的项已经告诉大家了，我们多空都可以交易。然后呢，我们还可以怎么样用投资来买进所谓的 ETF 这样子的一个哦，这样子的一个基金。所以说各位来跟我们呢，赶快到我们的 Telegram 来，我们可以把这样子的一个讯息来跟大家来做所谓的一个分享哦。好了，彭博教练呢现在呢推出了一个战略军事的光景囊哦。因为为什么现在把它改成每天早上的十点呢，在 Telegram 会跟大家公布。因为这个时候公布完了以后呢，我们知道大户的一个状况的话，这时候做多做空呢，我们的成功率呢可以提高很多。所以我们今天呢也推荐了一只空的股票，那可以大家呢，我们每一天都会找一些大户买进或卖出的这样多空的股票，让大家呢来做哦所谓的一个参考哦，大概在十点前。所以说我们现在给大家一个服务的体系呢是非常的一个完整哦，各位可以看一下。在早上呢，军事早点名在8点以前，哦，会给大家一个今天的盘势的一个看法。然后多空大争霸呢，就是现在的大概录完影了以后呢，大概3点呢会给大家来分享。然后每天呢会有我们的研究报告作战日志，大概在下午5点。然后刚才讲了，早上在10点以前呢会给大家今天军师口袋里面的一个锦囊妙计啊，也就是说所谓的锦囊妙股。然后平常呢还会再提醒他，各位今天的这个盘中的这个盘势的情况大概是怎么样，
当然最后有一个叫军事命令，就是我们直接发给会员的这样子的一个口讯。那各位，这当然只有会员呢哦才能够享受。这就是我们整个给大家的一个完整的一个服务哈。好了 ，Telegram 呢，现在是给大家不只是说在教学上面，而且呢，在平常的暂时呢，都能够给大家一个完整的一个哦所谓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提醒。这是我们目前哦战略军师加上彭博教练合起来给大家一个最完整的这样子的一个服务。所以说我希望说呢，大家一定要去珍惜这样子的一个服务。后面呢，最后哦，我们回到我们今天一个主题。我们开始在抠高端疫苗了，高端疫苗也不是一天两天哦，这样子的一个空头的一个这个事就会结束了哈、哦。我们还是希望说大家好好的跟我们一起来空高空所谓的生技股，然后一起来买入这些具有投资价值的 ETF， 多空双向都可以交易，多空都可以获利，然后都是波段的获利。哦，不要再每一天去追逐那些所谓的热点，每天只是赚那一两档的这样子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差价，这样子的小幅的差价，对大家呢长期的这样的波段的获利呢是没有帮助的哈。好，那婆婆教练呢今天的报告呢到这里，好，谢谢大家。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